和季艳里在一起3年，他的白月光宋清雪回了国，他没日没夜地照顾在白月光跟前。朋友在他面前提起我时，他说现在不管什么人都要为清雪让道。我转头和闺蜜去酒吧点男模，没想到遇上前男友楚言。后来我带着楚言出现在季艳里面前，季艳里眼眶发红，咬牙切齿。他是谁？我勾住楚言的脖子，狠狠亲了一口。我包养的男模，故事开始，宝子一定要看到结局。和季艳里在一起5周年纪念日前一天，我摸到了她西服里的戒指，所以在这天，我等在家里，满心欢喜。一众好友围着我，拿着蓄势待发的烟花，脚底踩着的玫瑰花瓣，桌子上的蛋糕，一切我都准备好了，只要他来，我就嫁给他。然而我们从下午一直等到凌晨，没有丝毫动静。闺蜜梁羡月蹲在我面前，有些气愤，这个季艳里在干什么？你确定他今天要求婚吗？我失声啧舌，说不确定，可我真的摸到了戒指，说确定，他现在都没回来。梁羡月看我这个样子，心里已经有了打算，他替我将朋友们赶了回去，然后拿起电话打给了季艳里，那边没接，他依旧不依不饶，直到第3个电话时，季艳里才接。有事？梁羡月被气笑了。有事？你女朋友在家里等你1天过周年纪念，你他妈哪儿去了？季艳里挂掉了电话，下一秒，我的电话铃声响了起来。喂，小倩，今天公司有事，不回去了，纪念日改天补上。还没等我回答，对面传来了一阵女人的咳嗽声。艳里，是小倩吗？下一秒，季艳里挂断了电话。梁羡月显然也听见了女人的声音，一脚把奶油蛋糕踢倒在地，火急火燎地冲到卧室里，将我的衣服收拾了出来。TMD， 跟我走。我就这样跟着梁羡月搬去了她家里。没回家的这几天，季艳里一个电话都没打来。我知道为什么，或者说所有人都已经知道为什么。季艳里的白月光宋清雪回来了，还怀着孕。听说宋清雪国外的老公死了，独自一人又回了国。季艳里好像不介意做这个接盘侠，接连几天都和宋清雪在一起。她向来都是这样，爱的时候所有的缺点都看不见，谁看了都心动。梁羡月看我这几天死气沉沉的样子，直接拉着我去宋清雪家。我进去时，季艳里手还扶在她腰上，小心翼翼，生怕碎了。一进门，所有人的目光都移向了我。怎么开趴不叫我和小倩？季艳里迎了上来，做事牵我，我一下躲开。小倩，你怎么来了？季艳里站在我面前，身影几乎把我全都挡住。来看看你公司的事。她无奈地笑着，压低声音让我回家听她解释。我推开她，看向宋清雪，她似乎是有意地撩了下头发，露出钻戒，蓝宝石，刺眼得很。我攥紧了拳，指甲深深落入了皮肉，却浑然不觉。那个戒指和我前几天在季艳里包里见到的一模一样，才过几天就到了别人手上。我张嘴想说些什么，鼻子一酸，径直红了眼眶。梁羡月见了我的模样，将我拉到她身后去。季艳里，你可以真行，没见过你这么贱的男人，上赶着当接盘侠，穿件衣服吧你。季艳里皱眉，有些愠怒。你别以为你是小倩的朋友就能说这么过分的话。身为朋友，清雪有困难我来照顾有错。梁羡月扬起声音，大声道：哎呦，没看出来啊，宋清雪人缘这么差，就只有季艳里一个朋友是吧？让别人未婚夫来照顾你，孤男寡女，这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也真难说。季艳里回头看了一眼宋清雪，她似乎被吓到了，眼眶泛红，一滴泪沾在睫毛上。我见犹怜，你胡说什么？还不是未婚夫？我自嘲地笑出声来。对，还不是，以后也不会是了。说完就拉着梁羡月转身离开，还没走远，就听见有人问了一句：季少，你可真不管乔倩了，我看这次肯定要和你闹分手呢。季艳里看了一眼垂泪的宋清雪，声音冷漠，她不会分手，这些年闹的次数还少吗？真他妈烦。再说了，现在不管什么人都要为清雪让道。我拉着愤怒的梁羡月逃也似的离开了。季艳里说的没错，我们在一起的3年来，我没少闹过分手，但只有这一次，我下定决心将闹剧变为现实。我可以包容他的一切，除了爱上别人。一下车，冷风吹过，情绪突然就消散了。我拿起手机给季艳里发分手短信：季艳里，我们分手了，祝你和宋清雪的孩子茁壮成长。然后把手机塞进车下的轮胎缝里，走出2步，又退回去捡起手机。才怪，最好没屁眼。靠，孩子无辜，你俩没屁眼。又重新塞回去，咔嚓一声，承载了我和季艳里3年时光的手机坏了。梁羡月看着我，面露担忧，直接大手一挥，包了架私人飞机去洛城，美其名曰找回从前美好的记忆。其实一下飞机，他就拉着我进酒吧，我站在门口没有动，而梁羡月的手已经摸上门口男模的腹肌。你犹豫啥啊？你现在可是自由身，不得好好玩玩。他说的对，下一秒直接抬腿进门，昏暗的灯光配着暧昧的鼓点声，叫人脸红发烫。今天的消费我包了，随便点。我随意的点了杯酒水。梁羡月看着我，恨铁不成钢，拿着单子刷刷刷的点了一堆。你不会就来单纯喝酒吧？我看着围上来的健硕男人，心里有些犯怵，又转念一想，我不过是花点钱享受享受，有什么错？欣然的把目光移到了男人敞开的胸肌上。视觉盛宴，什么季艳里，
完全不记得。怎么样，不错吧？我转过头去，梁宪月拿起酒瓶，勾着男人的下巴，淡黄色的液体从男人的嘴角滑下，直直地滑落在上下滚动的喉结上。我没忍住吞口水，嘿嘿嘿，他发出一些邪恶的笑容。我转过身去，不再看，手不自觉地摸上了酒瓶，身旁正好站着个男人，身形高大，肌肉完美。我看向他的脸，一个没注意，手里的酒瓶就脱落在地，酒水打湿了我的裤腿。男人高挺的眉弓在阴影里，眼睛盯着我，没有一丝笑意。楚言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楚言，我的前男友。他蹲下身来和我平视，我却不自觉地盯着他的嘴唇。他轻笑一声，骨节分明的手搭在我的腿上，轻轻敲动。我浑身一颤，血液全往脑袋冲。包夜2999。哎，小倩，你可别被骗了，上次我只花了2500。楚言脸色又阴沉一分。楚言为什么在这里这个问题我根本没来得及思考，下一秒就被他整个人提溜起来，我蜷缩在他怀里，还是那个熟悉的味道。2999给吗？他的气息打在我的耳朵上，红透了。我鬼使神差的点头，给你3000。男人轻笑一声，接着将我的下巴抬起，逼着我面对他。我没敢看他的眼睛，有些缺氧，看着我。刚对上他笑眼的那一刻，冰凉的嘴唇吻了上来。楚言这个人霸道强势，连吻也是一样。我气喘吁吁，脸颊绯红，一块的奖励，大手从小臂一直摸到背后，最后引着我将手环住他。不愧是男模，摸得我心痒痒。一阵灯影晃动，是怎么来到酒店的？我好像有点断片了。回过神来时，已经整个人被压在了楚言身下。房费你记得出？我点头，手摸上他的8块腹肌。楚言突然笑了，拉过我作恶的手，放在他脸上。下一秒，手心传来湿热的触感，我意识到那是什么，双腿发软，整个人变得通红。3000这么值吗？还有更值的。他放开我，又吻了下来，吻强势，动作却很轻柔。然而我却忘了，楚言这家伙超乎常人的战斗力。我眼泪全都抹在他的西装上，咬上他的颈脖。楚言，你他妈轻点！楚言动作一顿，滚烫的手指伸进我的口腔，声音沙哑。什么时候学会说脏话了？我刚想回答他今天我还骂人没屁眼，他又忽然动作起来，把我的声音全都撞碎。楚言，你个混蛋！我断断续续的骂声一直持续到天明。第二天，我是被腰上的酸痛叫醒的。楚言睡在我身边，迷迷糊糊中还揉着我的腰。我凑上前去，仔细看楚言的脸，深邃的眉眼，高挺的鼻梁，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薄情的嘴唇。楚言薄情，不然也不会把我甩了。我恶狠狠地指上他的嘴唇，嘴里嘟嘟囔囔地骂他薄情。没出几秒，男人突然睁开眼，咬住我的食指，牙齿微动，舌尖轻触。我刷一下红脸，白天4999。楚言这该死的敬业，楚言好像破产了。我拿起他的手机加我微信，发现他居然还是用的几年前的老款手机。为了维护他曾经作为大少爷的尊严，我决心不在他面前提这件事。我和楚言除了做这些事，好像没有什么聊的，倒是他先开了口。腰还痛吗？他又伸手扶上我腰后，揉动着，动作很轻。我被他蹭得有些痒，却不敢笑出声，硬生生憋出了眼泪。他突然停了动作，将我搂在怀里，干燥的指腹擦过我的脸，把眼泪抹去。就这么难过？我愣在原地，不知道他说的这个难过是什么。他应该不知道我和季艳里的事，那可能是在问我他家破产的事情吧。为了表示同情，我点了头。他眼睛里的笑意骤然消失，嘴角不自觉的一撇，给你一个开心的选项。他摸上我的头，故意低沉着声音开口，包养我。和楚言荒唐一夜的第二天一早，我没忍得住诱惑，痛失100万。但是没关系，梁宪月送了我一台新手机，好歹挽回了我一些损失。他八卦的打听我和楚言的事，在我身边兴奋转圈。我叹了口气，楚言好像破产了。梁宪月有些尴尬的移开眼，敷衍回复，你知道我想问的不是这个。我没说话，因为我也不知道现在我和楚言是个什么关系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我和楚言睡了，顺便还包养了他。梁宪月笑眯眯地挽着我手，你的审美终于又再现了，你最好带着楚言去那个丑八怪身边转一圈，气死他才好。我默默回想了一下，其实季艳里也没有梁宪月说的这么丑吧，还是和楚言有一丝相似的。我这么想着，梁宪月的电话突然响起来，喂，有事快说。他开了外放，手机里的声音我也能听见。宪月，小倩和你在一起吗？梁宪月看了我一眼，没有。嗨，还不是艳里非得找我问问你，你知不知道艳里收到小倩的短信都快气炸了，直接把家都掀了。呵，没守着她的白月光。那边噗的一声笑出来，季艳里就是贱，你信不信过几天小倩也会成为她的白月光？他说的对，对季艳里来说，没有得到的就是白月光。是啊，挺贱的。梁宪月挂了电话后，揶揄地看着我，怎么办？你也要成为白月光了？白月光也会骂人。我脑海里瞬间浮现出昨晚楚言说的那句话，脸颊升起一片绯红，又惹得梁宪月一阵打趣。宋清雪家，季艳里打了个喷嚏，下一秒就有双纤细的手递来一张纸。阿里，不然你去追追小倩吧，你和我这样对你不好的。女人红着眼眶，手微微颤抖。清雪，要我说多少次？现在最重要的是你。可是没有可是，小倩她那个性子也该磨一磨了，一点小打小
闹就他妈提分手，还说那么难听的话。等他回来求我复合的时候，看我不好好教训他。宋清雪抬起夏目线看了季彦礼一眼，谢谢你阿里，我都这样了你还愿意守着我。季彦礼连忙扶住他，说什么呢？清雪，我小时候就发过誓要一辈子照顾你的，你的孩子就是我的孩子。季彦礼，谁答应你认这个孩子了？快去把小倩找回来。继母穿着长风衣扫过宋清雪，厌恶地移开视线，妈，乔倩会回来的。再说了，这可是清雪，不也是你从小看到大的吗？继母冷笑一声，所以我最了解她的性子。季彦礼，你听清楚，我季家的儿媳只能是小倩，至于外面那些花红柳绿，你给我趁早断清楚。乔倩给你灌了什么迷魂药？你别忘了当年我出车祸，是谁在病床边上一直俯视？你爸金融危机的时候，是谁掏钱出来力挺季家的？继母望向宋清雪，那个时候你这个青梅白月光，又在谁的怀里睡得香甜？季彦礼瞬间怒了，操起手边的手机就砸向继母，你怎么能这样说清雪？好在继母快速躲开，才免得脑袋破了个口子。妈！季彦礼回过神来，愣在原地。继母看着地上4分5裂的手机，笑了起来。现在为了一个女人，你居然该打我了，那我就看看你离了季家，宋清雪还能跟你多久？季彦礼颓废地跌坐在沙发上，烦躁地抓头发。他妈的那个女人到底有什么好？不过她爱我爱得要死不活的，我不信她这次不来找我复合。季彦礼看着地上4分5裂的手机，心里的暴躁又加1分。从前那件女人总是在他手机里存了很多自拍，不知道还能不能恢复。宋清雪雪白的手腕在季彦礼面前荡，终于让他回了神。季彦礼又伸出手去扶宋清雪，被他不着痕迹地躲开。楚言来找我的时候，我正坐在商场里发呆，梁宪月精力充沛，衣服在外面排着队等他时，我昨晚没睡好，差点困晕过去，好在有个人的肩膀接住了我，困就睡会。我心满意足地靠在他身上，闭着眼睛，呼吸匀畅。等到再次醒来的时候，竟然已经到洛城大学了。我直起身子来，睁开楚言的怀抱，朝车窗外看去。楚言和梁宪月3人是在大学社团认识的。那个时候我还被误认为是楚言和梁宪月之间的第三者，直到楚言粘在我身上的手，永远为我切好的牛排和运动会上的陪跑，才让那些人都闭了嘴。我们3人默契地走在学校里，现在和过去重叠。小倩，你记不记得你和楚言在食堂吵架，你差点把我的黑椒牛柳掀了？天哪，好想念那个味道。梁宪月回忆着，拉着我往食堂的方向走。怎么不记得？醋碟直接翻在了我的裙子上，我才穿一次哎。那时我和楚言已经在一起，他身边还是有喜欢他的女生。我知道他没那个意思，但总是疑神疑鬼。我害怕他像我爸爸那样被别人拐走了。这件事我没告诉他，所以他也会对我的不信任生气。我们在食堂大吵一架，你就不能收一收你的魅力吗？你已经是我男朋友了，别无理取闹好不好？那时我们都太年轻，不懂得如何爱人，连争吵也以为是爱的表达式。腰上的轻柔摩擦把我从回忆里拉出来，楚言温柔的气息扑在我耳边，想到从前了，想到你个王八蛋把我甩了。他狐疑地看我一眼，我甩你？我愣住了，这人自己干过的事情都不记得。我挣脱开了他的怀抱，向右一步，挽上了梁宪月的手。我们3点了和那天一模一样的菜，楚言和之前一样，从我盘里挑出一半来放到自己碗里，又从自己碗里挑出一半给我。梁宪月也是，最终我能吃3个菜。他俩互相看不上对方的食物，我笑出声，拿起筷子。所以你说我甩了你是怎么回事？我还没开口，梁宪月就替我骂道：妈的死渣男！我挑起菜放一口在嘴里，和记忆中的味道已经不太相似了。是我的大脑美化了从前的记忆，还是时间太过久远，只留下了好吃的印象？时间总是能带走很多东西，没以前好吃了。梁宪月也这么说。楚言今晚没收着力气，分明是我包养他，我却总是被他压制。我不服气，扭着身子占据上位。我屏息呼吸，眼底蒙着水汽。楚言，你受什么刺激了？楚言眯着眼睛靠近我，轻轻地磨着。我甩了你？我被他磨得受不了，红了眼眶。不是吗？渣男！他细碎的吻落在我唇上安抚，我难耐地扭动着，声音里带着娇嗔，叫他的名字。楚言。他不再忍耐，肌肉紧绷，最后抱着我静静地躺在床上平复呼吸。和楚言分手的时候，是我最痛苦的时候。我懵懂的初恋，充满幻想的初恋，被他简单的一句我爱上了别的女孩匆匆结束。我趴在他身上哭诉，不断的诉控他有多混蛋。你知不知道，你和我分手那段时间，我妈妈也死了。和楚言分手后，我飞回了家，只是还没来得及在妈妈怀里痛哭一场，她就去世了。车祸，被白布盖着的身体，不少部分都是强行缝合起来的。我闭上眼，妈妈的脸出现在我面前。小倩不怕，妈妈爱你。眼泪从脸上滑进她的颈窝，从温热到冰凉。她温暖的手抚上我的头顶，轻柔地安抚着。对不起，我抹干眼泪，支起身子，不要想这些难过的事情了，继续快乐。她被我的变脸逗笑，又把我按进她的怀里。既然如此，我只能趁机摸了一把她的胸肌。我们重头来过好不好？我抬起头，她的眼神中也带有一丝雾气。为什么？楚言也在哭。我缓缓抬手摸上他的眼睛，学他的样子擦掉眼泪。为什么哭？因为说错了话，错过了你，没在你身边。他每说一个字，我眼前就越模糊一分。他握住我的手，十指紧扣，没有想和你分手，从来没有。他温柔的吻密密麻麻地落在我脸上。其实我们只是错过了。临近毕业的时候，
楚言都很忙。楚言忙着接管公司和项目，我却很闲，有时候他一天都不回消息。尽管我知道他在忙，可是总是忍不住去想他会不会被别人抢走，所以我执拗的要他接我电话，回我消息。我悄悄去他公司找他，问他在忙什么，忙未来，可是未来还没到啊。他头也不抬，手写画画，没有停过，不妨碍里面一定有你。心脏停了半拍，但是随着见面的时间越来越少，我心里越发不安。我发现他总是悄悄拿着手机傻笑，却不是回我的消息。有时候电话接进来，甚至要逼着我去听。我没忍住，终于在一个深夜爆发。我问他，撕心裂肺，为什么最近对我这么冷淡？公司很忙，那你还有时间对着手机傻笑？他突然笑起来，因为我爱上了别的女生。我愣在原地，浑身冰凉，脑子里嗡的一声。爹坐在床上，他收敛了神色，蹲下来看我，神情关切。我一把推开他，跑去了梁宪月那里。第二天我就回到了云城，也就是那天失去了我的母亲。他吻上我的唇，试探地撬开，剥夺氧气，眼眶发红，声音嘶哑。可是我只是想给你一个惊喜，那个女孩是只小狗，叫小圆圈。那你为什么不来找我？公司确实出了点事，等我抽身之后，你已经和别人在一起了。我突然笑起来，我们的错过不过是一场笑话。我和季彦礼在一起，是我寄托我收不住的对另一个人的爱。和楚言解开心结后，我想回一趟云城，去给妈妈扫墓。很奇怪的是，现在我对楚言充满了安全感，我把一切归功于他破产了的缘故。毕竟现在有钱有颜的是我。梁宪月和我们一起去，别怪我没提醒你们俩。季彦礼也在云城，听说他和他妈大吵一架，现在断了他的经济来源，在宋清雪家吃软饭呢。我赶紧捂住楚言的耳朵，你干什么你？说这么难听，什么吃软饭？别影射我们楚言哦。梁宪月挑眉，撇嘴，去你妈的！从大学到现在，你俩有完没完了？赶紧他妈给我分手，我给你找男模去。他做事要来扒我的手，被我嬉笑着躲开。说什么呢？这不就是我的男模吗？我弟金主。他一阵沉默，云城比洛城冷些。下飞机后，我打了个寒战。楚言把我裹进大衣里，梁宪月围着围巾，离我们1米远，用看傻子的目光看两个连体婴。梁宪月，小倩和你一起回来了吗？季彦礼的声音从前方传来，视线越过我，直接落在了梁宪月身上，耳边低沉的声音响起：这傻子眼神真烂。我点头赞同，从楚言的大衣里钻出来，直直地对上了季彦礼的目光。他扫过我，又快速扫过我身后的楚言，最终还是落在我身上，脸色阴沉，声音从牙缝里传来：他是谁？我踮起脚亲上楚言的嘴唇，我包养的男模，怎么样？比你帅多了吧？他黑了脸，季彦礼快步上前，我一个踉跄，已经在楚言身后。季彦礼脸上挂不住，乔倩，你别太过分了，我们才分手几天就去包养男模。我抱着胳膊冷笑，那是谁在我们还没有分手的时候，就把手搭在别人腰上，又在别人家一住就是好几天？我过分还是你过分？你好歹是个女人，还出去找男模。我被他的话气笑了，推开楚言，直视着他，怎么男人就可以出去找小姐，女人就不能找男模？你有需求我也有需求，你要找个3从4德的女人，我告诉你，大清亡了。季彦礼脸色阴沉，你他妈是铁了心要分手是吧？不是要，是已经。我话音刚落，落在我们身后的梁宪月就冲了上来，啪的一声，巴掌落在了季彦礼脸上。你跟谁他妈的呢？季彦礼瞪大眼，摸着脸，脸颊气得发抖。我上前一步，把梁宪月拉到身后。梁宪月，我他妈给你脸了！说完这句，季彦礼朝着我走过来，气势嚣张。楚言刚想迎上去，就被一阵女人的歌声打断。我愣在原地，看着季彦礼拿出破碎的手机，啧了一声，魏清雪，手腕传来温柔。我抬头正好对上楚言愠怒的眼，我马上回去。季彦礼挂断电话，朝我们3望了一眼，要不是清雪有事，我他妈不会放过你。梁宪月，你等着，赶紧滚！你姑奶奶，我吓大的。季彦礼转身，捏着手机的手指泛白。所以，解释一下那首歌怎么回事？哎呀，谁都有从前，问这么清楚干什么？我拉着梁宪月向前走，却被楚言抓住手腕不松。我没有。楚言低着头，神情落寞。梁宪月张大了嘴，拿起手机把楚言这副样子照了下来。楚少，你这个表情不错啊，不愧是男模。楚言脸色一变，伸手去抢梁宪月的手机，我就趁这个时候快速脱身。第二天，听到宋清雪生儿子的消息时，我正趴在楚言身上，说不出话来。这个变态昨天让我给他唱一晚上的歌，一时竟然没分清谁是金丝雀。我下意识地拿起手机问梁宪月，那孩子有没有被我的诅咒影响？转念一想，关我什么事？给他回了一个妈妈不喜欢菊花，所以给他买了一束郁金香。山上风大，楚言折返去车上为我拿外套。我本是高兴的，给母亲介绍楚言，只是男人的身影出现，我瞬间沉重。他也看见了我，神色严肃。听彦礼说你在外面包养了个男模，我没搭话，把他送来的菊花丢到一边，摆上郁金香。女孩子就要有女孩子的样子，别给你妈妈丢脸。我站起身，直视他，丢脸的是你，不是我，我是你爸。
你不配给妈妈送花。男人紧皱眉，眼神中透露出一丝愤怒。你还要任性到什么时候？我看着眼前这个和我有几分相似的男人，他和季艳里是一类人，都认为我在任性，也都在失去之后才知道后悔。梁宪月说的没错，这种男人就是贱。你要来我不拦你，但妈妈不喜欢菊花。墓碑上母亲还在对着我笑，我却笑不出来。本来是高兴的一天，你赶紧和你那个男模断了，回到艳里那里去。我转过身去，打算把他的话当个屁放了，正好看到楚言拿着外套走来。不可能，我要把他介绍给妈妈。乔安越过我，望向身后的男人，脸色一变，换上虚伪的笑。楚少，破产之后还有尊称，瘦死的骆驼比马大。乔总，没想到在这里遇见你。乔安听这话，觉得有些别扭，来给夫人扫墓。原来乔总身边那个不是夫人啊。楚言勾唇，眼睛里却没带笑。乔安憋着话没说，这就是你说的难，他跟定我了，你说什么也没用。我看向妈妈，你走吧，我想和妈妈说悄悄话骂你。楚言做了个请的动作，乔安冷着脸下山，摸上妈妈的脸，小小的，还没有我巴掌大，又冷，没有温度。我还没来得及开口和妈妈说话，梁宪月的电话就打了过来。我靠季艳里那龟孙居然找人打我，我吓一跳，连忙开口，你在哪儿？我马上过去。有事吗？有啥事儿啊？我家干安保的，他能打到我公司直接倒闭了呗。我松了口气，他为啥打你？就因为那一巴掌。找我撒气呗。梁宪月的笑声从手机那边传来，给你说个大八卦，我手机开了外放，让楚言也过来听听。那个宋清雪根本不是出国了，其实是和一个穷小子私奔，他爸妈觉得太丢脸才说的出国，结果那穷小子自己在家有老婆，宋清雪送上门去当小三，这不怀孕几个月后，找了个机会跑出来和那边断了联系，想找个接盘侠，主意就打到季艳里头上了。你猜怎么的？昨天生了个儿子，被穷小子他妈知道了，现在在医院大闹，要把孙子接回去呢。线人来报，季艳里脸都气绿了，自己女神是个小三就罢了，现在连这个后爸的位置都保不住。我啧舌，不知道该怎么对这场闹剧做出评价，反正你没事就行。我没事，就是心情好。挂了电话，我牵上楚言的手放到妈妈面前，妈妈你看，不出意外的话就是他了，放心吧，他很好，就是有点穷，不过没事，你女儿我有钱，如果以后他做什么对不起我的事，妈妈你要来找他麻烦。楚言勾唇，视线一直放在我身上，不会的，妈妈放心，谁让你叫妈妈了？他拉住我的手，从怀里掏出一枚戒指，套到我的中指上。我抬起手，有点大过头了，你哪里来的钱？还是说是假的？楚言无奈，金主给的包养钱，好吧，比蓝宝石漂亮。一路上我不停地欣赏自己手上的戒指，又不敢太光明正大，怕他觉得我太容易答应。其实这点小心思全都落在他眼里。车才刚停稳，他拉过我的手，十指紧扣，凑上来吻我，粗糙的指腹轻轻捏着我的耳朵，有些发热。突然车窗传来一阵敲响声，我吓了一跳，下嘴唇被楚言咬了一下。我娇嗔地看他一眼，示意有人。我转过身去，看见季艳里的大脸正贴在车窗上，我伸手擦干楚言唇上晶莹的液体，再轻啄了上去。我下去看看，他脸色不太好，颈脖处一阵针扎的疼，是楚言小狗标记，幼不幼稚？我转身下了车，季艳里脸上带着笑，似乎这些天的事情都没发生过。小倩你回来了，我给你准备了惊喜。突然不知道从什么地方出现了一堆人，都是季艳里的朋友，拿着礼花，捧着蛋糕，举起彩灯。我冷笑一声，季艳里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小倩，我问清楚了，你和我分手是因为我没向你求婚对吗？他看着我，没让我回答，继续开口，现在我可以给你补上。季艳里单膝下跪，从怀里拿出丝绒盒子，里面是宋清雪那日戴过的戒指。我没忍住笑出声来，他是为什么觉得我会要别人用过的东西？或许是看见我笑，他多了几分坚定。小倩，嫁给我吧，我保证对你好，不会再有别人，如果再有的话，你就杀了我。周围人的起哄声愈演愈烈，我一一朝他们看过去，是那些曾经坐在宋清雪家里的人。好啊，那你现在就去死吧。我一句话让所有人都沉默下来，季艳里脸上的笑瞬间落下。小倩别闹了，我在向你求婚，你没看见吗？我没瞎哎，只是我不接受。他有些恼怒，一把抓过我的手，想把戒指套进去，但是很遗憾，我的手上已经有了，比他那个破烂大10倍。他的朋友自然也看见了，有意思吗？拿这个东西来气我？卧槽，没看错吧？粉红之心，他妈的，来这一趟真值，还能看到粉红之心这个名字有点耳熟。季艳里冷笑一声，你哪里搞的假货？别闹了，你买得起吗？他从地上仰头看我，正好看到楚言种下的痕迹。季艳里脸色一沉，站起身来，眼神晦涩地看着我的脖子，还是说你那个男模出卖身体给你换一个假货？我把手抽回来，关你什么事？就算是假的，也比你那个小卡拉米好看。哎呦嫂子，你带什么假货啊？不嫌丢脸吗？赶紧接受李哥吧，李哥的戒指可以给你买一屋子塑料戒指了。季艳里的朋友下场，逼迫我答应，我实在忍无可忍，
打算上车，又被人堵住了去路。谁说是假的？楚言身着风衣，出现在众人面前。卧槽，楚少！什么楚少楚爷的，就是小倩包养的男模，你们这么大惊小怪干什么？季艳里对上楚言，一脸敌意。艳里，别说了，他身旁有朋友提醒，但他丝毫没放在心上。我偏要说，就是一个下贱的男模，卖身体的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靠一张脸就勾引别人，祸害！朋友的面色青了又白，白了又红，上前去捂住季艳里的嘴。楚少，您别介意，艳里她不懂生意上这些事，不认识您也很正常。楚言正眼都没给他，迈着长腿走到我面前。季艳里，你爸妈很聪明，知道和你断了关系。我听出他另一层意思，心想楚言从前不愧是霸总，破产了也能拿捏得死死的。影帝，你他妈谁啊？我家的事关你屁事！季艳里推开他朋友，上前朝着楚言大骂。大部分他做生意的朋友现在已经转过身去，不想被楚言记住。季艳里身后传来继母的声音，女人快步走到楚言面前。楚少，打扰了，这是我的家事，就交给我解决吧。妈，什么家事？那是小倩包养的。啪！季艳里话还没说完，继母的巴掌落在他脸上。我没记错的话，正好和梁宪月给的那一巴掌对称。道歉。季艳里捂着脸，不可置信地看着继母，冷笑一声，狠狠地看了一眼楚言，转身离开了。小倩，没想到你竟然和楚少在一起了。艳里的事，我给你说声抱歉，你是个好孩子，幸好艳里没有耽搁你。继母对我还算好，我也不会把对季艳里的不满带到她身上。不是你的错，阿姨，之前照顾小倩，谢谢。季家不会再有季艳里这个人，楚少还请别断了合作，看你们的了。楚言握住我的手，不紧不慢地带着我离开。季艳里那些朋友端着来的东西，灰溜溜地走。你们那些礼花，给我扫干净再走啊！我看着满地的小碎片，把他们叫了回来。他们背对着楚言，缓缓蹲下，没有一个人敢抬头。我站在楚言身旁，踮起脚，压低声音：“你怎么破产了？也这么厉害啊？”楚言被我逗笑了，也学着我低声道：“谁给你说我家破产了？”我抬起头看他，所以当男模只是你的爱好。的确是我误会楚言了，也不对，是这个心机小狗故意的。我打电话给梁宪月，大骂特骂：“小月你什么意思？帮着楚言一起骗我？什么男模，什么包夜，全都是假的。”梁宪月讪讪地笑了一声：“我不知道啊，都是楚言逼我的。天凉凉破你听过没？我家的公司还在他手上呢，我不是还和你一起讨伐渣男了吗？不想理你了，别啊！”梁宪月压低声音：“为了补偿你，悄悄带你去男模店再多点几个。”我开的扩音，楚言也听到了，他挑眉勾唇，看我怎么回复。你瞎说什么？我才不喜欢去那种地方，乌烟瘴气。我看你上次不是挺开心，挂了，再找你算账。楚言走过来，把我逼到墙角，很开心。没有啊，我声音越来越小，是因为你在才开心的。楚言放松了表情，一把搂住我，我也开心。我环抱住他的腰，踮起脚亲了一口。所以大衣什么时候穿的？这男人下车之前还特意穿了件大衣装裤，真是够了。他没回答，掐着我的脸，带你去看小圆圈。我满心欢喜的点头。等到想到自己的100万时，已经晕晕乎乎的躺在他的怀里了。等等，那你干嘛要我包养你？把我的钱还来，彩礼钱什么呀？快点还钱！他没说话，宠溺地摸上我的头。不还，你买了我的身体，就要对我负责。第二天日上三竿，我才艰难地从床上爬起来。床头柜上摆放着一堆东西，我拿起来一看，厚厚一叠，是楚言所有财产的公证，现在已经全部转到了我的名下，以自愿赠与的名义。他端着豆浆走进来，乔太太包养我。我郑重的点头，包85。最后一次听到季艳里和宋清雪的消息，还是在梁宪月嘴里。他真的很八卦，听说宋清雪父母心软，还是把宋清雪接了回去，只是那个小孙子还是被抢到了乡下去。梁宪月说这个的时候，还脑补出了一场多年后恶毒婆婆带着长孙大闹富豪家庭的故事。至于季艳里，季家和他断了关系后，没有收入来源，跑去他那些狐朋狗友处借住。那些人怕楚言，没人敢收留他，最后自己酒驾，把自己送了进去。我则蛇，不好对这两人做出什么评价。手心被小圆圈的舌头舔了一下，有些痒痒的。小圆圈长得很可爱，小小一只趴在我怀里，好在他很亲我，就像他知道他是我的礼物那样。但是他最喜欢梁宪月，也不知道梁宪月身上有什么味道，这么吸引他，可能是同类相吸。楚言这么总结，我赞同的点头。我躺在草坪上晒太阳，身边是梁宪月和小圆圈嬉戏的声音，闭着眼睛感受到有人过来，身边的草地微陷，他也躺了下来。你记得吗？毕业的时候你问我在忙什么，当然记得了。你说你在忙未来。身旁的人轻笑一声，手被他准确无误地牵住。就是这样的未来，这样就很好。有我的朋友，我的小狗，还有我包养的男模。你们怎么都躺下了？我也要来。我们3人加上一只小狗，躺在草地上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都是我们。全文完。